嘿，大家好啊！你是不是也想过个问题？为什么那么多新项目、新账号，一腔热血的开始，最后却悄无声息的消失了？今天咱们就来聊一个能让你赢在起跑线上的秘密武器。其实很简单，就是一个3问框架，它能帮你从一开始就找准方向，彻底告别无效内卷。来，我们先看个数字，可能有点扎心，但绝对真实。你想想，10个新项目里有9个最后都失败了，这到底是为什么呢？这个问题啊，正是我们今天要去解决的核心。很多人第一个念头就是，那肯定是他们不够努力，不够拼命呗。但说真的，真的是这样吗？其实啊，真正的病根儿在这儿。绝大多数失败的项目，从他们诞生的第一天起，定位就是一锅粥，模糊不清，甚至是完全错误的。他们总想着我要服务所有人，解决所有问题。结果呢？结果就是谁也服务不好，对谁来说都没有真正的价值。好的，那咱们今天就顺着这个思路来把这个问题彻底搞明白。咱们会先看看失败的根源到底在哪儿，然后呢，通过3个关键问题，一步步帮你打造出那句属于你自己的超级有力量的定位宣言。失败的根源，说白了就2个字：模糊。你想想看，一个什么都做的账号，就像一家什么菜都卖的餐厅，川菜、粤菜、日料、西餐，它全都有。你会觉得它专业吗？你不会觉得它做的任何一道菜能特别地道，对吧？同样的道理，一个模糊的定位根本就建立不起来信任感和权威性，那还谈什么吸引客户呢？那到底要怎么才能精准起来呢？关键来了，也就是我们的第一个问题。而且这个想法可能跟你想的正好相反，你不用把网撒得更大，恰恰相反，你要做的是把你的目标人群拼了命的往小了缩。好了，现在请你问自己这个问题：我到底在为谁服务？别给我一个宽泛的群体，我想要的是一个能被清晰描述出来的具体的活生生的人。呀，这张对比图一下子就清楚了，对吧？左边呢，上班族想赚钱的人，太模糊了，大街上一抓一大把。但你看右边，正在打造艺人公司的创始人，想用 AI 来创作课程的人，哇，这个人的形象是不是一下子就立体起来了？你的目标感一下子就强了。很好，找到这群人之后，咱们接着问第2个问题：我们到底要解决他们什么样的痛苦？注意哦，我说的是痛苦，是那种让他们睡不着觉的难题，而不是那种我想变得更好的空泛愿望。你再好好琢磨一下，你的目标人群，他们最难受、最抓狂、最愿意马上掏钱解决的那个问题到底是什么？这才是你价值的靶心。是不是感觉特具体？像帮人赚钱这种话太大了，没用。但你看屏幕上列的这些，不知道选哪个赛道，搞不定高客单价，忙得要死，就是不赚钱。这些才是实实在在的痛啊，是那种能让人半夜爬起来上网搜解决方案的问题，对不对？ OK， 人有了，痛点也找到了，现在是临门一脚了，也是最关键的一步。你凭什么？你凭什么能帮他们解决？你的方法跟市面上其他的方法到底有啥不一样？我们这里说的独特方法可不是什么零散的小技巧哦，它是一套你自己的打法，一个完整的系统，一个流程。说白了，这就是你的独门秘籍，你的护城河。别人为啥要找你，不找别人？就因为他。举个例子啊，你别光说我教你做内容，这话谁都会说，你得像屏幕上这样说。我用一套 AI 驱动的内容自动化流水线，再配合数字产品模板来帮你。你听听，这话一出来，是不是感觉瞬间就不一样了？技术含量、专业度一下子就拉满了。好了，3个问题我们都问完了，现在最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，咱们来玩个连词成句的游戏，把刚才3个问题的答案像拼乐高一样拼成一句话，这句话就是你定位的灵魂。来，咱们再过一遍这个公式，超级简单。第一，锁定谁；第2，他们的痛点是什么；第3，你的独门解药是什么。就这3步。好，你看，把这3样东西串起来，就有了这样一句黄金定位。我来念一下：我帮助想做轻创业的普通人，使用 AI 内容流水线来创作数字产品，从而实现不露脸、不直播的高客单价变现。看到了吗？帮助谁？
想做轻创业的普通人，用什么方法 AI 内容流水线，解决什么痛苦，实现不露脸的高客单价变现。一句话，清清楚楚，无可替代。朋友们，一定要记住啊！就这简简单单的一句话，它就是你整个品牌的灵魂，是你未来做所有内容、所有产品、所有营销的指南针，是你的北极星。你做的所有事儿都不能偏离这句话。那话说回来，咱们费这么大劲搞出这么一句话，到底有啥用呢？能当饭吃吗？哎，我跟你说，还真能。一旦你有了这么一句像手术刀一样精准的定位，你马上就能尝到至少3个可以说是颠覆性的甜头。第一，你再也不会为做什么内容发愁了，你的创作会变得超级聚焦，发的每一条内容都像一枚精确制导的导弹，直接打向你的变现目标。第二，你吸引来的粉丝质量会高得吓人，来的不再是看热闹的路人，而是带着问题，甚至带着钱来找你解决问题的精准客户。最后也是最爽的一点，因为你这么专注，这么懂行，你在用户心里天然就是这个领域的专家，高客单价的成交会变得水到渠成。好了，讲了这么多，现在这个球传到你手里了，我特别想请你就现在花个1-2分钟，用我们今天聊的这个3问框架，试着写下属于你自己的那句黄金定位，来把它打在评论区，我真的很想看看你的定位是什么。